第一部僵尸题材的电影是什么时候拍的呢？哎，有些朋友恍惚了，别动，这期我看过，前面说过了，怎么回事？ Yesterday once more 了是不是？哎，不是，换个词，以免出现误会，丧尸好不好？英文就是大家常见的那个 zombie， 很多朋友喜欢看丧尸电影，也爱玩这类游戏。那么最早的丧尸片是何时出现的呢？关于丧尸这个词，西方的一些研究者认为它起源于西非，在一些土著文化当中，巫师可以用魔法操纵或者复活死人，让他们来为自己工作，主要的作用是当作施法者的奴隶。真的有这种魔法吗？研究者认为，其实巫师用毒药让人产生了假死形态，下葬之后把他们从土中给挖出来，破坏他们的脑部，让他们失去记忆和判断能力，一切听命于巫师的控制，很残忍对吧？但这也只是一种说法，真相不得而知。总之，说起这个词的起源，一定离不开巫毒诅咒什么的，根本和我们在荧幕上见到的病毒扩散没啥关系。另外，那时候的丧尸也不太咬人，因为他们的重点是帮巫师干活，不是到处乱咬人呀。1929年，一位作家威廉·西布鲁克写了个小说《魔法岛》，向西方世界展示了这种僵尸巫毒魔法的细节，而且直接刺激了好莱坞的一位导演维克托·哈普林。后者在1932年以《魔法岛》当中的素材为原型，拍摄了世界上第一部僵尸长片《白色僵尸》。这个片子基本上都是在环球影城取景的，而且这里面的僵尸和大家现在在银幕上看到的僵尸区别很大。讲的是一个白人女子被巫毒大师变成了僵尸，白僵尸，哦，白丧尸。这部片子刚上映的时候反响不佳，虽然赚钱了，但是口碑一般，很多人觉得上当受骗了，因为这片子太温柔了，没有什么血腥暴力的镜头，讲的也就是人被变成了丧尸乖乖的听话，并没有现在的丧尸片桥段。这之后1936年这部片的续集《僵尸反叛》上映了，业界的评论是这一部更烂。而且虽然是续集，剧情和上一部没啥关系，但是从僵尸反叛这四个字看来，就能嗅到现代丧尸片的味道了。丧尸们开始不听话。1968年，乔治·安德鲁·罗梅罗拍摄了一部黑白影片《活死人之夜》，这被普遍认为是现代丧尸片的开山之作呀。他在创作这部作品时，一定程度地参考了1954年的小说《我是传奇》，没错，就是后来被拍成电影的那个，威尔·史密斯演的那个，这也是丧尸文学的开创者之一。这部《活死人之夜》提到了在太空射线的影响下，死人又可以活动了，而且到处咬人，被咬死的人继续复活，并且提到了射击头部可以让他们当场扑街。这些概念在之后的各种电影，包括90年代的《生化危机》游戏当中都得到了应用，所以想要追溯现在的荧幕上看到的丧尸形象，感兴趣的朋友去看看《活死人之夜》就好了。从上世纪80年代开始，丧尸题材的电影越来越多，而且也越来越符合现代科学，比如丧尸病毒的传播什么的。但是最近呢，有一股风潮，在《釜山行》等一些影片之后，有人开始提出，哦，这个丧尸片终于可以不单纯的刷血腥度，而是开始讨论人性了呀，这真的是个大进步啊。别这样朋友，还记得我刚才说的1932年的白色僵尸吗？最早的丧尸片连血腥度都没有，纯人性，特别纯。你要是看丧尸片喜欢看人性，你刷刷这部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